有个游轮开走了，你们看。非常浅的自驾 Sea to Sky， 温哥华放晴，这阳光简直在拽我出门。我心想，再不出门就亏大了，立马冲向大海。第一站就是马蹄湾，这里呢是西温非常著名的海港小镇和轮渡码头，船只穿梭，满满度假氛围。意外发现这儿竟然有这个网红甜甜圈，赶紧！海风相伴，甜蜜入口，瞬间原谅生活所有的小烦恼。继续前行，香浓瀑布就在路边 ，BC 省第3高，335米呢。停车走几步，水声入耳，抬头看，飞瀑直下，震撼十足。关键是不用走多远，也不用爬山，对懒人超友好。顺路到 Outbound 的汉堡店，人超多，真是没想到在这么偏的地方居然有这么一个网红店。等餐时我就在想，大家是为景还是为汉堡呢？后来悟了，美景配美食，快乐翻倍不冲突。这次自驾好多地方没去，斯阔米什没细逛，惠斯勒没到，但海天公路不是用来打卡的，它提醒我们再忙也得留段路，开窗看山海，找回自己。住在温哥华，妙就妙在自由，想看海半小时抵达，想看雪山往前也能实现。海天公路值得一次次回来吹风，感受美好。